是我的 Coco， 现在来探索大蟹真命2 ，Let's go！ 位于怡保的大蟹真命2，一个大人的船票是25块。现在要准备搭船，一个人的木门票是25块。等下我们会乘船去这个洞里面，再看另外一个世界。1跟2哦，也是有一点分别的。1的话，它的湖会比较大；这个的话呢，它的湖小一点。可是我们可以进这个洞里面去看另外一边。等下我们会搭船过去。这里有一个餐厅这样子咯，说你要买东西啊，买饮料喝啊，吃东西可以这边吃。然后可以一边吃东西一边看山看水啊。感觉2湖的体验是比较探险的感觉。现在准备去坐船。现在我们要乘坐橡皮艇去游湖，入口处也是于100年前的矿场挖掘出来的。准备出发去探索另一座镜湖。这水上轨道有高达120米长，没有手电筒照这时候是伸手不见五指啊！坐的时候要小心你的头，怕分分钟会撞到你的头，因为它的顶部比较矮一点。然后你走的时候又会一直有山水滴下来，需要时不时低头，防止撞到头。导览员会一边拿着手电筒一边讲解。据说湖的深度高达100米，镜湖2给Coco的感觉是被山林围绕。比起大蟹真命1这边的湖会比较小一点，2会比较小一点，1比较大。整个乘船过程大概20分钟左右，如果幸运的话，还可以看到小动物哦。据了解，最佳的游湖时间是早上9点到10点，下午3点到5点。这段时间湖面反射会比较明显和好看。乘船的时候也可以感受到微风吹来的新鲜空气。这样子风吹是很爽的。湖水的颜色看起来好像青绿色这样，其实是非常清澈的。来的时候也可以注意，镜湖山上有一些铁矿石，有一些变褐色，就是生锈的铁矿石。OK， 现在游完了，我们现在回去山洞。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来这边享受大自然的感觉。营业时间是早上9点到下午6点。到啦，喜欢的可以看，记得按赞关注，下次见。